大家好，我是尤钓行。钓鱼这事儿啊，大多数钓鱼人都采用大家普遍用的方法，比如台钓、旋坠钓法、传统钓法等。但总有的钓友啊，不满足这些常规的钓法，而是在这些常规的钓法中不断的探索，找到一种有独特效果的方法。以前呢，我也分享过一些别具一格、效果不错的方法。今天呢，再给大家分享一位来自广东的一位叫极客乔伊斯 7M0 的钓友的钓法，虽说他的钓法并没有多么出奇，但还是有可取的一面。下面呢，就看看他是怎么说的，怎么做的。他说，经常在走水的江河做钓，用的6克重、内径3毫米的重铅钓单铅大跑铅，浮漂准备了吃铅1克到5克多个号型，根据走水程度换漂，避小鱼抓黑漂。大鱼钓获多，小漂向不理会，真正做到抗走水、避小鱼、免调漂。实践证明一点儿也不钝。尽管他分享的钓法没有太多的细节，但大体还是把他的这种钓法说清楚了。归纳起来呢，他的钓法有以下4点：一、他采用的是重铅塘底跑铅的钓法；二、他使用的铅坠是大孔径6克的重铅。这个铅坠是固定的重量，不会像一般钓法要根据流水的速度而增减铅皮的重量。它是不管流水速度快慢，铅坠都是用6克重量而不变的。三，它采用了不同吃铅量大小的浮漂来应对流水的速度，也就是说，水流速度比较缓的水域采用1克吃铅量的浮漂，随着流速加大，逐渐更换了更大的吃铅量的浮漂，最大流水时采用5克吃铅量的浮漂。当然，这个最大流速啊，它的前提是浮漂要能够站稳在水面，也就是要以浮漂不会没入水中为前提。四是这种钓法在不同流速下，不是增减铅皮的重量，而是更换不同大小吃铅量的浮漂，同样能够起到适应不同流速的需要。用他自己的话来说呢，就是根据走水程度换漂，避小鱼抓黑漂，大鱼钓获多，小漂向不理会，真正做到抗走水、避小鱼、免调漂。实践证明啊，一点儿也不钝。怎么样？这是一位在流水河里野钓有着丰富经验的钓手，他的钓法只要准备几只不同吃铅量的浮漂，根据走水流速随时更换。不用调漂，调整过程啊非常简单快速。另外很重要的一点就是避开小杂鱼的干扰，钓上来的鱼都是可以入户的大一些的目标鱼。钓上来的鱼呢，不用专门留大放小了，自然就把小鱼过滤掉了。他的实践告诉我们呢，作为稍大一些的目标鱼来说，这种钓法一点儿也不钝，而且鱼获一点儿也不少。对于他的这种钓法，钓友们呢可以大胆尝试。好了，喜欢视频请关注、点赞、转发，谢谢了。